好，回头过来，我们来关心到的是国内的疫情，因为今天呢新增了11例的什么本土个案，其中呢有9例就是中立联邦银行呢，它跟这个举办尾牙的西提餐厅相关，所以呢持续的扩散当中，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支线越来越多了，有没有？这个一家七口一起用餐，还有呢不到5岁的小朋友，1岁3岁这么小的小孩染疫，还有呢我们看到了这个员工的部分好也确诊了，而且呢接下来框列了员工43人，又拆顾客110人，这在我们新闻一开始的时候都有跟大家来重复讲到的重点。而原本的呢金嗓歌友会的支线也同样还在持续的扩散当中，甚至有下一家餐厅瓦城也有状况了。所以现在呢这个框列的范围越来越大，但大家不禁是不是有一个疑问，哎，奇怪了，我明明都有口罩戴好戴满啊，那为什么现在戴了口罩呢也挡不了这个现在 Omicron 的传播力了吗？所以呢我们讲到的是包含像是银行行员会戴口罩嘛，对不对？被传染啦、啊，还有呢，瓦城厨师一般呢，你说这个餐厅啊，他还不止戴口罩，是不是还有那个防口水的面罩也会给他戴起来？所以在这个部分，大家都很疑惑说，还是说这个防护不够才会呢口水啦啊手摸一摸啦去沾染到呢才会染疫？那如果是这样子，客人去用餐不是风险很高吗？在这个部分呢，指挥官陈时中说什么？他说各种可能性都有啦，不过现在看起来是怎么样？银行端传到餐厅的可能性比较大，而戴口罩呢怎么样，一定是要频率戴得高戴得紧戴得好，你这防护效果就会越好嘛。那至于餐厅厨师做菜啊，大部分是有口罩啦小面罩啦，所以呢告诉你说呢基本防护都有，传染风险是比较低的，因为这个在过去的实战上面都有相关的规定啦，所以要告诉大家说呢也不要过度恐慌，你该戴口罩还是要把它戴好戴嘛。当然不是说哎现在戴了口罩有可能染疫我就不戴了，这个就本末倒置了，因噎废食了，对不对？所以现在呢还是要把口罩戴好戴满来，但是现在我们也有很多的因应措施要做了，因为现在呢包含了我们看到的是桃园市长郑文灿就宣布了 SBL和 T1 联盟的篮球比赛现在是停止观众进场了，进行闭门的比赛。所以在这个部分大家就在想说 Omicron 现在传染力真的好强哦，口罩感觉好像有点防不住了。中华民国防疫协会理事长王任贤就说了，这个时候靠任何的防护都没办法做到100%，不是说你口罩给他多戴几层就没问题了，而是重要的是被感染者或是框列者你要自己做好管理，像是不能拍拍照，有症状就要马上该裁剪去裁剪。另外呢他也强调了，这个病毒啊估计应该是已经扩散出去了，要做的不是把足迹场域关闭，而是把筛查真正的做好，才能对经济的破坏降到最低。这个 Omicron 这个传播非常快的病毒，那以国外的经验来看哦，这传播力事实上是跟流感一样非常迅速。那我想我们在入境的确诊个案大幅增加，那指挥中心采取航班拦截就地裁剪的方式，那希望能够阻绝于境外。那不过还是有部分的个案会进到社区，会在这个包括防疫旅馆等等，所以我们还是要提高警觉。奥密克戎病毒的传染力真的是很强，是没有错。那其实这个时候我们靠任何的防护基本上都没有办法达到100%，这是很重要的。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回归到一个传染病的本质，很重要的一点就是说你自己有病，你自己是接触者，你不要再去公共场域了，不要再去传给别人，要靠这个方面才可以。你不能靠一些不知道的不知情的老百姓闭眼睛猛防护，而且把这个防护猛往上加，这个加起来其实对整个是没有用的。因为只要说这个有病的人他不防护，他到处乱跑，他到处乱咳嗽，他不戴口罩，这个社会就乱掉了。那不是大家把口罩戴起来就好了，要那个人戴，这个才是口罩的真谛。那不要在这个时候就是宣导说我要戴两层口罩戴三层口罩，那干脆闷死就好了嘛，哪有这回事，对不对？所以说不要这个样子做，这个闷起来的话其实真的一个人很难受的。在我们的公共场域里面哈，其实戴两层口罩或者是戴 N95 口罩上去的时候基本上都很难再继续做事做下去的。我们自己当医疗人员我们自己戴过，我知道这个戴下去基本上都没有办法干活。你在干活的时候戴的时候口罩的时候只要把它戴好，我相信一层就会有用的。那餐厅的话基本上哈，我们现在的框列啊都不能够做太大的动作，你叫瓦城停掉当然是最简单，我也都知道，对不对？谁都知道这么做。可是现在的话我们顾及到这个病毒基本上它是一个比较轻的病毒，
不要轻的病毒，我们应该要抓重症而不要抓轻症。在做感染爆发的处置的时候，也希望就他临近的人我们给他框列一下，然后筛查一下就好了。那千万不要做太大的动作，把这个餐厅给停掉或者怎么样，我觉得这样做起来的话对经济的伤害是很大的。因为我们估计这个病它已经传出去了，大概已经传出去了，所以以后陆陆续续很多的场域，比如银行啦、什么快递啦，你看现在餐厅啦都出来了，我觉得这个东西以后慢慢会出来。你不能把各行各业全部都关掉了，我们现在做的时候任何的动作都必须要轻柔一点，只要把有问题的人抓出来，有问题的人把它做个约束，这样就可以了，其他人还是让他们自由活动。所以这个时候就要靠着我们赶快筛查了。你要一个出来以后，这些餐厅的人立刻，你马上知道，马上筛查，筛查了有问题的人就直接就去约束起来。现在社区的部分呢，有种挡不住的感觉了。指挥中心就宣布了，从明天开始呢，因为我们要对抗医疗量呢要保持住，所以明天开始呢会对病患做分流。部分呢像是轻症啊、没有症状而且是比较年轻的，就会定指标之后呢送到加强版的防疫旅馆或是集中检疫所。好，在这个部分呢，就是为了提前的因应，如果说呢疫情真的更加严重，医疗量能的不足的话，我们要怎么把它扛起来？但现在国内的这个群聚感染到底有没有所谓的隐形传染链呢？在这两天其实面临了接下来怎么样要春节入境的高峰了，国内的医疗量呢真的是很吃紧。而为了要防止社区下一波感染跟境外确诊移入，指挥中心启动了轻重症的患者分流。好，所以接下来在这样子一个部分呢还会做什么？就是检疫所跟这个加强版的防疫旅馆新增医院的窗口能够及时的视讯来会诊，所以有状况的时候呢赶快帮你来转诊到医疗院所。好，那这一周的定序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满满的哈，我们 Omicron 这一周总共定出来140例的这个境外移入的病例哈。等一下会有一张跟大家就我们整个去年到现在278例的 Omicron 做一个分析哈。症状的统计的部分已经观察了278例哈，目前也还是没有观察到有这个重症的个案。那这个大概一半是这个无症状，一半是轻症哈。好，那因为也看到，当然看到这个罗富的报告里面，278例基本上都是轻症或者是没有症状的。那进来刚刚的报告，我们从第一天的58例的境外这一入哈，那到今天的29例哈，其实那个数目总共，等一下那个执行长也会报告。那这两天大概量也会大，好，那加上都是轻症哈，所以也是决定从明天起。从明天起我们会对病患做分流，我们一部分这个轻症或无症状，那比较年轻的，我们会定那个指标，那然后那些会送到加强版的防疫旅馆或集中检疫所，那明天就会开始。那这里面大概台北市也有做了相当的准备，所以从台北市会先开始，那然后集中检疫所，那新北市也有准备。好，那以往在今年的去年的相关情况，我们在集中检疫所防疫旅馆都会跟医院建立一个绿黄色的通道。好，那因为在里面也有相关的护理人员会帮忙照顾，所以出现相关的症状除了视讯会诊之外，那也可以来转诊。好，现在为了避免本土的疫情延烧，台北市长柯文哲宣布了15号开始恢复室内室外运动全程戴口罩，说你短暂的喝个水以及泳池烤箱水疗设备三温暖等场合是可以不用戴口罩的。柯文哲就说了，正式比赛包含了裁判选手，如果打满2剂的疫苗超过14天，或是打满2剂超过3个月又打了第3剂，这相对安全就可以不用戴口罩。确诊这个超过3个月以后呢，也应该要再打疫苗，除非你有医疗证明说你真的不适合打疫苗。那么比赛前2天要快筛或是 PCR 阴性来进行证明，就是为了要进一步的保障，说呢我们要防堵疫情更加的扩散了。而现在呢被框列隔离的民众当然还在持续的增加当中，就有新北市的民众抱怨啦，说这个隔离裁剪要自费，但桃园的亲友不用钱，哎，怎么不太一样呢？对此陈时中就说了，全国一致的，只要被列入计划或是框列者，不用自付裁剪费用，可能裁剪单月有时候忽略了。
最近其实有不少就是返台的民众都说哦，国门机场的检疫好像做的不是到非常的好。我们看到是桃园机场这次疫情到底成为源头是偶然吗？民众就抱怨了，1月7号回台落地航班旅客没有分开通关，来自不同的风险区域的旅客全部都混在一起了，而且呢还有卡关等候，大家塞在一起，没有防疫保持距离，至少有5个环节是有问题的，希望指挥中心赶快改善。机场入境大厅挤满旅客，一群又一群，几乎没有维持防疫距离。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整个入境大厅，其实除了把我们这些刚走出海关大门的这个旅客，把我们围在一个范围里头之外，其实看不到其他太多的一个防护措施。另外，在机场外的计程车等候站排队等车，也有3-4名工作人员让旅客填资料，共用同一组纸笔，民众看了忧心忡忡。因为你有板子，有这个笔，对吧？你多了更多人的接触，我不知道他们是否有机会频繁的在每个人拿完这个板子跟笔以后，有没有办法消毒？陈先生投诉，他1月7号从新加坡返台，下飞机核对入境资料开始，手提行李过 X 光，护照文件过海关，都是数班航班一起进行。高低风险地区的旅客混在一起，担心有交叉感染的风险。虽然1月11号开始在候机室就会完成筛检，但只放行单一航班，桃园机场没有做，指挥中心这么说：说我们现在在做长程航班的这个筛检。那都是分开的，出来之后还是会各航班会混在一起。桃机的航班很多了哈，那如果要一般处理，我想每一班飞机的等候时间会非常的长。它其实因为机场很大，它的动线哈拉得很蛮长的，不同班机一起的时候也不会有太多的地方会有聚集的问题。指挥官陈时中也补充，防疫不可能零风险，但他相信经过入境前的筛检已经把风险降到最低，民众自主戴好口罩，注意手部清洁也很重要。记者邓俊、王勉俊，桃园报道。